心即心活于时常，佩珞心可知临风而度，阳光缓和于中天，一小处于九地。相接太虚，言三层霄，玄中采空，于金虫鸣。上帝礼宣，群真普降，众不赞之，听宣表。暴露，混元自负，宣献上品。冰冻花燕角，龙纹正宗，带落天仙张眼，求大真人们降。第26代陶克禅师臣，杨崇隐上言臣闻。天不言而善应，未在京城。人之过于自信，当此受刑。复念臣为孝惠，其兰追真，皆前无及无之功。身即在穷之国，未待主之上虚。宣行为己明德，复垂建年。由陈金表奏为中华人民共和国陕西省上洛市山阳县天竺山云盖关府第7居。奉道诵经，祈福修教，等闻陈令此难，杨一教奉行，切念分修宣义弟子，许宗琼、于承之、吉林何中人等。阴阳并之陈氏，跻身为王，命里之心，明年前有。前有之咎，非平奏告，何遂消除？臣诚惶诚恐，弃守顿守。恭维恭维太上太天之父，御礼汉真体道，今去运功，九雄于礼。王道无为，大同明典，昊天金阙至尊，玉皇赦罪大天尊，宣琼高上帝于陛下承进。知父二元，因地道义，敬以巍居金阙之高，密典万物浩浩其余，其余玉磬之妙，宗主三界，普及群生，表彰列圣。凡属诏令之下，坚持甘在之情，恭望天赐服从于坤元佑。多生之久，
上清太和好申君，延寿义三君，报明报申君，太皇万福君，丈人中宫文昌宫，黄阴历史，颐和下江，为苏轼今生三阴六根。三民五行之中，就要列修之内，史前皆于肌肤消灾。有为上清斗中，作父有迷信君，青阳陀罗二仙使者。本命元辰行君，并将正气关注神田。星星夜雨平宁，冬至居息于安静。愿福道气之情，世间阴风之城。臣感冒天威，下情急切平宁之至，谨表一问。天运14年4月20即时具表。向神票文宣禀云州，九玉宝殿用品火化，日行贵宾礼，太上弥龙无上天，妙有玄真界，妙妙自心觉，安慰心魄，无极无常生，陀罗发光明，极好无作，玄幻同时方，站立正常道，挥霍大神通，玉皇大帝尊，显圣道上天，空草土地，山智慧灵，上天大地，无有路名，唯无关头，不得流涕，有功之不义。天高廷培养灵光于之时，人为一破其妙应于思绪。今有军令复命，今当告下。
圣剑昭彰，遂天让勋格于两京，而圣贤感通于一念。贤臣咫尺期，凡可困于思绪。夫败其成，君临朝见。
拜，凡尘哀痛的血，虚凭道德，一路强。奉礼。道体清虚，本具清纯之然，人心执着，故多纷秽之尘。欲禅斋常虚平荡涤，还有清净灵长，道众加持。天